加减心算，抢答，抢答答错，另外一位才能再错答。嗯，加减心算，第一题9653加7946减5912减1230加9876减9001加3791减8893减1109加7911以上。30818。30818，答错，多少？13032。恭喜答对。哇，好紧张啊！真的，我都快不能呼吸了。哦，搞得我们快不能呼吸。那一步刚刚呢，我肩颈好酸痛哦。好，整个都紧张起来。好，慢慢来，放松，放松。对，哦，呼吸。OK， 现在这边呼吸一下哈。第二道题目，3120加4473减8913减7771加6912加7310加7999减9945减4513加9713以上。哎，8385，恭喜答对。你的答案呢？你的答案是8385吗？速度慢了一点。好 ，OK， 好，呼吸。第三道题目，4567减5512减9781加1369加5986加3333减4971减2010加5559减9937以上。嘿，这边-11371，答错。你有答案吗？没有。有没有？没有。-11397。第四题，7939减8944减8137加2563加1117减5420加4410加7846减3946加1030以上。哎，多少？3804。嗯，不对。51542。答对。哦，51542。好，第五题，8810加1111减2633减1169加9611减3545加8884加2973减2146加9971以上。请好快一点。31867。你的答案是多少？31862。恭喜，31867。好，再下一分，所以我们获胜的就是我们新任冠军游新浩。来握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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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敬的对手，两位都是可敬的对手。比赛完之后，不管输赢，一定要跟对方握手，这个是运动家的精神，好吧？恭喜热门杯珠心算冠军，就是我们游新浩获得，恭喜，恭喜！而且刚刚新浩作为
在这边算的时候，我就从旁边这样看他，真的很专注。然后呢，他手也没有在躲动，可是就会觉得好平静。他这边有一个光照着他，心里面是有波澜的。对，错不错，没关系，好不好？云汉也很棒。嗯，这个你很了不起，真的，我们一辈子都做不到。真的，我们根本一题都算不出来。要 relax。